那我们现在可以进入正题了吗？嗯，没问题。好，那我这边 cue 哦。好，好，先 start。好，来路上。OK。好，来五、四、三。还在录哦。我在，我 cue。来五、四、三、二。就是目前台湾的教育政策，就是特别是考试制度一直在改变，很多家长不担心自己小孩是白老鼠，因为不然又是末代的什么学测、末代的指考等等，大家都很担心。但你可不可以以你自己不是常态的求学经验分享一下，你当初在这个求学学习阶段你的自身的一些经历？嗯，我觉得我们现在学习的对象不是只有学校里面的老师，学校以外的场域，在以前可能是要比较多时间做课外活动等等才碰得到的。那现在每一个学生自己课堂上，他自己有手机嘛，甚至有些有平板有电脑，所以老师一面讲，学生就一面在底下 fact check 老师，去看老师讲的跟维基百科上面讲的一不一样等等。所以这样子触类旁通或者跨界的这个能力，是我自己在国中二年级的时候，当时也接触到全球资讯网，那时候是1993-94年，就刚好全球资讯网刚出来 的那一年，刚普及的那一年，所以我就发现说学校里面教的很多事情跟我想要学的部分，我以前是不知道到哪里去把它补上，但是有了全球资讯网之后，甚至第一线在研究这些的研究者，他都很愿意发表他甚至还没有登到期刊上的论文就已经放在网络上了。那我写个 email 过去，他也不知道我才14岁啊，然后就把我当成研究伙伴一样，也很愿意来回信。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只要很自发的找到自己感兴趣的那个研究方向，我觉得不用特别被限制出好像说你一定要在哪一所好的高中、哪一所好的大学里面才能够学这样子的东西。那你刚刚说要自发找到这个兴趣，对，但其实多数的年轻人，他其实他自己喜欢什么，或者他兴趣上也是不清楚的。那你有没有什么比较好的建议，他们怎么样找到比较适合他们自己的方向？嗯，当然以我的理解了，其实任何年代的年轻人，他对于他未来要发展的方向也许讲的没有非常清楚，但是对于他在一个团体里面或者在他认识的社群里面，他习惯于好比像说扮演怎么样的角色，他习惯跟怎么样子的人混在一起等等，这个倒是这个好恶是很分明的。所以我的意思只是说，在以前我们是很习惯说在学校里面或者校外最多是社团啊，或者是第八节课啊等等，这些只有很少的这些时间给大家探索，说我想要在怎么样的团队里面担任怎么样子的角色，怎么样跟人互动。但是一方面现在有网际网络嘛，其实在网际网络上面就算你在意的事情10000个人里面只有一个人在意，所以你在旁边看起来好像都没有人在意这件事，那全台湾这样也是2300个，所以在线上2300个人很容易就变成好像彼此之间像邻居一样能够结合在一起的情况，相互取暖吗？对啊，相互取暖，同温层啊，取暖啊，自然嗨啊，小圈圈啊，这些都是很棒的事情啊，因为我们要一起去探索一个知识，去真正做 research 的时候其实是很困难的，它是要把未知的东西想尽办法变成知识。那这个时候有一群人在好比像说登山之前，总是会在某一个登山口的前面先大家围成小圈圈取暖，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这表示说你一次功课不成，两次功课不成，这没有关系，还是有一群人挺你。那这样子一种互相支援的这种社群，我觉得现在年轻人很容易，他用一个 hashtag， 用一个主题标签，马上就能够组织起这样子的人。那绕着好比像说共同关心我们的环境啊，像现在说净零转型啊，共同关心我们的社会啊，平权啊，他不一定是只关心他自己的事情，也可以关心我们的文化，我们的环境等等。那在这一方面你硬要他说你未来要变成怎么样子的一种职业，他未必回答出来，但是你问他说他在意的价值是什么，我觉得现在很多年轻人是回答得出来的，是回答得出来的。那就想再请教一下说，现在的那个在小朋友的那个就是国中高中领域里面，他们有那个多元学习的课程，因为在多元学习课程里面，这两年我有观察到一个，很多学校他都以前是把英文变成一个毕业的门槛或是一个必须检核的一个门槛，最近这2-3年有把 AI 人工智能加入，那你对这个领域有没有什么看法？
不过我觉得 AI 就是先预先就设定说，哦，你进入我的学校可能就要跨域学习这个领域。不过我觉得 AI 也好，或者是我们之前会叫做运算思维嘛 ，computational thinking，或设计思考 design thinking， 那这些都是在告诉我们说，我们在面对一个问题的时候，怎么样把它拆解成我刚刚讲的这个社群，可以每个人分一小块拼图，然后再一起把它解决的这样子一种想事情的办法，它并不是特定于哪一个科目。就像现在您刚刚提到英语，其实我们现在的主流的教学的方法也不是把英语本身当作一个科目来教，而是说把它当作第二语言，透过英语，像我当年为什么愿意学英文，而且一些很困难的字，是因为要玩一个叫魔法风云会的游戏，而那个纸牌还没有翻成中文，所以我就不得不背很多很艰涩的字。那所以你说我是为了英语要考满分 GRE 学那些字吗？当然不是嘛，因为我要学那些字我才能够在国际上面去玩魔法风云会，对吧？那所以就是说透过英语也好，透过程式设计设计思考等等也好，去掌握你所感兴趣的那个方向里面更多人可以一起想的这种感觉，那这个才是重要的，而不是说好像英语本身、程式语言本身、设计思考本身好像变成一个科目，你要在那边凭空的考100分，那样子我觉得很多人对程式设计或对英语本来有兴趣的，你如果硬要他背那些单字、关键字等等，反而他那个兴趣会降低，倒不如说，哎，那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电脑游戏啊，或者是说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线上的，很多人玩像 Minecraft 这样子的空间，很多人是在 Minecraft 里面第一次碰到说，哦，原来你可以改这个程式嘛，就像小小孩很多是用 Scratch， 那 Scratch 也不是从头写，而是人家已经写好，你只是改一下主角长什么样子，或者是他的衣服的颜色或背景音乐是什么之类的，从这样一点点一点点改起，就会有种共创，而不是全部都是一个人好像要考100分比下其他人的那样子，就互相竞争的感觉。因为据我了解，这样高中，其实他的这个在这个人工数位这边的那个师资其实并不是这么的充裕。那但是这个科，这个多元选修的时候，小朋友的意愿是特别的高，但也是可能因为他未来要衔接的课程都有设这个门槛，所以不晓得这边行政院会不会有一些什么政策可以辅导到到高中的，或者说你外面房间，因为他们其实现在是可以到外面上课。像高中生不会只在学校上课，他们可以有时间到外面上课，有没有这样的计划或是什么的可以？外不外面，在 AI 或者是我们说第二外国语的情况下，其实它因为是文字，文字需要的频宽是特别低的，所以其实它就算是在自己家里也好，在教室里面也好，它只要把它的作品上传，那直接在云端也就会有人来跟他一起共创，甚至是提出一些修改的建议，或者是说他加入这个社群之后，就是整个社群一起来写程式。那其实我们在一些共同编辑的像维基百科，或者是一起编地图的像开放截图等等，其实老师的角色不是像以前那样子，老师一定要比学生懂，老师只要也有过贡献进这个社群的经验，那在线上呢也会有一些现在有很多服务的提供者，他就是提供有点像是我们在编辑不是会改稿嘛，加一些编辑意见啊等等，其实这个在我们写程式也是一样的，就是一个人写程式的时候，很多人他是我刚刚讲的是现有的写好的他去改一点嘛，其实就有点像临摹的那种感觉，那然后之后他自己在试着开始组织大一点程式的时候，那我们叫 code review 其实就是批改的这个意思，那这些很多都已经有线上的现有的资源就可以做，不管是也是用 AI 来批改，还是去找提供这样子服务的厂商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这部分我们看到很多高中的共同备课的老师们其实也已经在使用，不管是国外还是国内这些新创的社群的服务，所以我觉得主要还是自己的教材教法那个心态要调整，以后不是说好像你比学生懂，你有标准答案，不是这样，从老师心态调整。对，那是在问一个比较就是您求学上的，比如说我们今天这一期叫跨域嘛，就叫斜杠，斜杠就是跨域，那你在小时候到现在为止，你觉得你自己兴趣方面，就是你的有兴趣的科目，或者是说你觉得在哪些能力上表现是特别的杰出，但那也
也让你现在是一个斜杠青年。我没有在管科目啊，我觉得科目有什么意义啊？科目就好像说天上很多星星，我们一个一个单独的把它记下来不容易，所以有些人就发明一些星座，把本来其实没什么关系的，其实那个方向每颗星星距离可能都完全不一样了，对，那但是从地球看出去，乍看之下这些比较近嘛，所以我们就把它框起来说这什么座什么座什么座之类的，对，而且你看不同的文化还有完全不同的命名方法，可见这完全是任意的嘛。那我的学习方式也很简单，就是像刚提到我国二的时候，我有一个想要了解的问题，像当时我当时想了解的是说，为什么大家在网络上面只看只字片语的时候，人跟人之间本来互相完全陌生的，可以一下就彼此相信，好像变成最好的朋友那样，或者如果那个空间设计不当，为什么在网络上两个人很容易就一言不合这样子。那我们在平常面对面的情况，这两个情况极端情况一般都不会发生，一般都是比较慢熟，要相处比较久才会讲很多心里的话，那但是为什么在网络上面不是这样子？那我想要回答这个问题，并没有一个科目可以回答这个啊。现在我们会说好，这有点像网络社会学或网络人类学，可是当你1995年的时候并没有这个科目的，大学里面也没有，所以我就必须要学一点点设计，一点点语言学，一点点人类学，一点点哲学等等，才能够开始探索这样子的一个题目。所以就好像在夜空之中没有星星的地方，哎，我认准了一个方向，它旁边的星星不管本来是什么星座，我就只学那些，那别的都跟我在那个探索里面关系不大。所以我是这样子的想法，有点叫做 anti-discipline， 就是把既有的这种科目好像拆散这样子一种方式在看学问。嗯，我觉得你有点像事件学。嗯，你是因为有一个事件，这个事件你需要以后，你就是把那个很多的东西元素融入这个事件，然后透过这个事件的触角去 touch 到不同的方向。对，现在的教学方法里面也有很多人强调 PBL 嘛，嗯，对，意思是一样。您刚刚讲的事件，同样是说 project based learning，就以专案为导向的学习。对，那当然也有一些人，他碰到事件是自己生活里面或他的社群生活里面碰到一些困难，他要解决这些问题，这叫 problem based learning。这两个都翻 PBL。不过我刚刚在讲的，因为我探索的这个方向，我直到今天也没有一个很好的说明，就是我做了很多尝试，设计了很多系统，我现在多多少少可以回答出一些为什么网络上面大家会那么快彼此相信，但是这也不是定论，因为每次网络的频宽更宽，每次我们有新的像 VR AR 这样的系统出来的时候，这个问题又会被重新思索过一次，所以这样子的想法对我来讲就变成所谓 purpose based learning， 就是它是一个使命嘛，就是希望人跟人之间可以更好的进入彼此倾听信任的情况，现在变成我的 purpose， 网络变成这个工具，但是我也了解到说这没有定论的，没有完成的那一天，所以一个 problem 一个 project 可能一个事件嘛一定会过去，但是一个 purpose 的话，可能我们这一代就只能贡献这一代，很多要交给下一代来继续想。那请问你有打电动游戏吗？有啊。好，那我就想说在电动游戏里面，我们常常同事战友，我都建立一个革命情感，对，那很快就成为好朋友，对，不管是他是男生女生，就一向就是变成表示说我们一起并肩作战，对，那是不是跟你刚刚讲的这个其实是类似？对啊，就是在那个环境里面，他设定如果是 pro-social 就是亲社会的，人跟人必须团体合作才能够一起迎战一个关卡，组队打怪嘛，对对对对，那这个就是一个亲社会的情境。那但是如果反过来讲，它是大家彼此互相酸啊，或者是互相有一些就是言语上的攻击，反而能够攫取别人的注意力的话，在那种平台上面，就很容易人跟人之间彼此不信任。所以并不是人的素质的问题，而是那个空间的设计的规则的问题。嗯，了解。好，我想问请教一下哈，因为就委员刚刚讲了一些这个学习的经验哈。可是大部分的学生都没有办法走向这样子的学习经验，大部分都是经过一些正常的啦，或者是说要考试啦，然后很痛苦的一些什么，现在要学一些什么学习历程啊，素养导向啊，那是怎么样子才能够变成像你这样的学习机会是很放得开的，然后让你能够这样自由自在在这个学习的环境里头，要具备什么样的条件才有办法做到？是很好的问题。我觉得当时我去跟我国中的校长说我明天就不想来学校了，
那他竟然会同意说好啊，你明天就不用来了的原因，就是因为他发现到我在线上的这个社群能够给我的这种研究或探索的支持已经大过他在他的国中里面可以提供给我的，所以他并不是盲目的说哦，那你明天就不用来了，好像不管我，他是先完整的了解了我们这个线上的社群对我的这个养分吧，然后他才做出这个决定。我要这样讲的意思就是说，其实我自己并没有多么厉害，我是觉得说已经有很多人已经这样子做过了，然后呢我只是加入他们而已，所以我才能够去跟校长这样子讲。那同样的在我之后其实也不一定要公民不服从了嘛，其实实验教育已经是完全已经其实变体制里的一部分了，它完全是合法的，不管你要个人式的、机构式的、团体式的，只要你想得出一套说法，这套说法能够说服你的县市的那个审议委员会说哎，为什么你不要用我们辛辛苦苦制定出来的十二年国教课纲，你要自己另外弄一套，那这样子的话哎，你就有这个探索的机会。而且这样我以前我这样子出去之后比较难回来，因为同等学历要等两年才能考啊，有很多制度上的问题。但是现在呢也很感谢这个林文义政委的协调，其实现在已经全部都平权了嘛，你随时出去一下再回来一下不会丧失任何权益。所以我想如果去参考我们实验教育界的很多例子的话，最主要的还是有一个共学的社群，只要你找得到共学的社群，后来的一切都不需要自己来担这样。是不是因为您的 IQ 特别高，所以可以走到这条路？那是身高，那是身高。但是会不会也是因为，这个会不会也是有城乡差距？因为当然您的父母的会给予支持，但是如果就是因为我们还你也是在城市，你并不是在乡村。如果在乡村的话，像小孩可能他如果回去之后，他可能再回来的机会就很低了。但是因为您的就可能是也。家庭是一个因素，然后还有城乡也是一个因素。不过我并没有真的回到高中或大学，所以我是没有回来的例子，不是再回来的例子。如果从头来过，你还会一样的选择吗？我觉得这里要分两个角度来看，一个是说我们从即使是我小时候的那个时候，其实对于偏乡的网络建设就花了非常非常多的资源下去，那直到现在我们说越偏乡越先进，很多 4G 的应用到现在 5G 的应用其实是先在偏乡发生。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它一部分是说当然网络不能完全替代马路，但是透过一些数位机会的均等，或者是我们说大小学办嘛，就是说一个偏乡的小孩他可以有一个城市的大学生，不是教他而是带他用类似的生命经验，因为年龄比较相近，进入我刚刚讲线上共学的这个社区，这些也都不是我们到现在才发明的，都已经运作了很多很多年了。所以我是觉得台湾的数位机会的这一部分不敢说是全世界做的最好的，但是应该是最好的之一，就是说很多偏乡他在他能够去探索到他自己的很多的可能性之前，他可以先在网络上面碰到一些愿意带着他一起探索的人，不用什么都他自己来探索，这是我要讲的。那另外一方面是说如果重新再来的话，我觉得我会更早开始环游世界，因为我自己的这个学习有一个很重要的一环是二十四五岁的时候，当时为了也是您刚刚说要做一个世界嘛，一个专案要做一个新的电脑语言，那我就找到全世界大概二十个专家加在一起才有可能把它完成，但是他都住在不同的城市，所以我就两年之内就跑了那二十个不同的城市，然后真的住在那些专家学者的家里，然后白吃白喝，没有，还是有去做一些工作。对，那但是在以前，因为我从小其实家里也会说不要随便上陌生人的车啊，不要随便跟陌生人回家啊，等等。但是这些人其实我真的都只有跟他们打字。那时候视讯也都还不是很普及，所以就是说光是愿意说哎，那我就去你家住，其实心里也是要过一个门槛。对，那当时我是答应我家里说每天都会写日记哦，对，却有点报平安那种味道。对，那但是如果重新来一次的话，我可能不会等二十四五岁，我可能二十岁或十八岁就出去了，因为从那个之后我觉得我才真正接触到国际的学术的这个社群的资源，在此之前很多在网络上只是他工作的成果，但是不是他工作的过程，而这个过程的参与我觉得是非常重要的。
可是现在有很多工具是不用去跑遍全世界也可以直接对接的啊。对啊，所以如果重新再来一次的话，那第一个我当时当然没有这种宽频视讯嘛，嗯嗯嗯，但是如果是把现在同样的情境但是用现代的科技的话，嗯嗯嗯，那确实啊，而且因为疫情的关系其实也出不去了，嗯，那所以现在所有的研究工作的过程其实也都是在视讯里面发生了，嗯嗯，所以我觉得这个就对我们刚刚讲的偏乡更有利，嗯，因为从他的角度来看，他要办一个国际会议，他不需要有最好的会议室，他只要有蛮好的到处都有的光线。从国外的朋友，以前是他到桃园到机场之后，他附近的大城市他比较愿意去，他比较不愿意花个两天去什么偏乡，但现在如果是办国际会议的话，根本就没有任何差别，而且说不定偏乡因为就是比较少人用宽频，速度还比较快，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他把我们以前很多地理上面怎么样是枢纽，怎么样子是边陲，哦，把它有点翻过来了。在我们的父母亲那一代，不是我们了，他们的父母亲这一代，嗯，大部分还都是在那个联考，都是经历联考，对，所以像刚刚讲的这些情况，可能不只是老师要调整，连家长都面对很大的冲击哦，嗯，对，那面对家长这一部分怎么样，家长有什么样的心态或家长什么样的想法可以让小孩自由自在去选择从游戏里面去找到自己，或者从一些社群平台去找到自己想要学习的东西呢？不过我蛮乐观的，就是说现在的小学的小孩，嗯，他们的家长其实也是教改之后的那一代小学士，对，所以他对于小孩都只是玩而不拼什么特定的竞争性的东西，我觉得现在大家比较能够了解，嗯，而且小学的家长也是虽然是数位移民，可是也是蛮年轻就移民了，可能国中或者最晚高中大学就接触到数位世界，所以他们对什么 PTT 啊、乡民的语言啊什么，其实也不陌生，嗯，也不陌生。所以我觉得我们不用特别 push 什么，这个问题是随着时间自然解决的一个件事，哦。所以只有高中以上可能会比较面临到这样的问题。但是你再过个三年也就不是问题，或者过六年就不是问题了。随着时间就可以成长。是啊，是啊，嗯嗯嗯。那我们是不是要进入下一个阶段？对，这个阶段差不多，要喝口水，先休息一下。我们先擦，okay，先休息一下，中场休息，中场休息。国家音乐厅也请录音或录音。好，开始，好，继续你们吧。Okay，我们来路上，来五四三二。那目前对于应届毕业生来说，其实就职确实是一个非常沉重的一个压力，尤其是一份正式的工作。那相对来说，它有许多还是一般学生都是以体制下来走，那顺着体制之后，你真的要进入到一个职场，确实要选择你所喜欢的还是你适合的，真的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那您对于这样子有什么样的一个建议，或是您是如何去转换到你的一个职场上的？对，我们像推出有一个叫 T 大使的这样子一个专案，就是希望让这个衔接变得比较容易一点。我们常常会观察到说他在大三或者大四如果已经有像 Ustart 创业啊，或者是他有 USR 去跟在地的产业跟社会部门其实已经在一起做专案的，他转衔会比较容易，但是如果他大部分的时间都花在学业上，那最后毕业的那一刻就有一种好像临存整复，就是那个所有的压力一次来了 的那个情况。那 T 大使他是为了应届的毕业生，他可以担任我们的数位转型的ambassador， 也就是说当五个人一组，那就比较不会觉得好像自己孤立无援了，然后到任何需要数位转型的一个社会企业啊，或者是一个在地的商圈啊，或者是一个制造业啊，或等等，那其实他就是给并不是以写程式作为他的专业，但是他不怕程式，因为现在的年轻人都是 digital native， 他会觉得说数位行销啊 hashtag 啊，拍一张方形的照片嘛，这个应该是就是类似良知良能的一些事情，但是很多需要数位转型的他也不是想要听什么大学问，他只是要知道说年轻人怎么想而已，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有大概两个多礼拜的一个集中培训之后，那大概半年的，你要说是实习也可以说是实习，但是你实习的时候你的角色并不是去打零工的，而是一个顾问，告诉他说要怎么数位转型，年轻人的感受是什么，所以双方彼此都有教学相长的地方。所以我们现在做这样子的概念有两个，一个就是说去确保说你在
第一份踏入职场的工作，你是因为你的数位人生的这种 sensibility 这种敏感度而被珍惜，而不是说去打杂这一个。那第二个是说不是单打独斗，而是可能四五个人透过像设计思考、服务设计这样子一种方式，把每个人的手背位置这个做好。那这样的话，这个 teamwork 团队工作的这个能力一旦有了之后，就算你在这半年里面只做了一些些的贡献，但是至少你会觉得说，哦，原来职场也就是这样，并不是什么好像我一个人要担全部的压力的东西，何况有夜市带着。所以像这样子的一些做法，我觉得是蛮值得大家注意的。接下来要问问题是说，年轻人对未来从大学之后到就业这个阶段，有没有比较建议他的斜杠的或多元的领域？对，因为我刚是你观察到的趋势啊。对，我脑里没有科目了，所以要说领域趋势，对，要说领域有点虚哦。我觉得对，我觉得比较好的说法是说，现在很多人他在做一份工作的时候，不是只看他的经济上的回报。我们以前，我自己小时候创业，十四五岁创业，1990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大部分看 bottom line， 讲到 bottom line， 讲的是说你每个季度、每个年度，能不能够给股东交代嘛，对不对？那但是呢，现在呢就不是这样子，很多人是说要给环境交代。现在要算这个碳排放量，现在不但不能污染环境，还要帮忙种点树什么的，或循环经济啊，这个材料现在就要用回收的牛仔裤来做衣服啊。就是说在以前是说你不要破坏环境就好，现在是说你袖手旁观都不行，一定要它 double bottom line， 就除了赚钱之外还得对环境是好的。那当然在以前是说，哎，你自己赚钱就好，现在也是说没有，你要给整个社会交代，你怎么样子让这个社会变成一个更公平更公益的一个社会，不是等到赚钱了再来捐钱，而是赚钱的过程里面就要给社会这个交代。所以也有人说是三重底线嘛，就是环境的、社会的，还有它在经济治理上面的三重底线。所以我觉得用三重底线角度来看自己的工作，自然就不会被特定的学门、特定的领域、特定的产业去绑住，而是可以问说，哎，我现在做这份工作，我想要有什么 purpose？ 这个 purpose 我能不能够跟我的社区、我的亲朋好友、我的家人说，我在做这份工作对社会创造了哪些价值，或者是跟比我年纪更小的朋友说，我现在做这份工作为你们未来的环境创造了怎么样子的价值。这个交代一旦越做得出来，那以后你在跨部门之间转换就更容易，因为你不管在经济部门、社会部门、公部门的任何一份工作上，你还是可以有相同的人脉，还是可以去做一样的这个价值。我觉得这是台湾社会力量的一个展现。在以前好像上班就是上班，要环保啊、净滩啊什么东西，那是下班时间去做的事情，但现在越来越多他上班的过程里面其实就是在创造这个环境价值或社会价值。我觉得这个理论蛮新的，跟我之前采访过的那个几位不太一样，就是三重底线，这个三重底线不同的领域，或者说你做一件事其实可以同时有三，对，可以给 三方不同的交代。对，但是大部分的老板啊，企业界的老板都是以利益导向为主啊，他请一个员工就希望榨干这个员工，把他所有的利用价值都榨完，对，他并不会赋予这些员工给你这么多的一些社会上的一些价值的考量。对对了，那就会被抵制啊，被割啊，对不对？就被这个大家上街游行抗议啊。我的意思是说我没有讲特定企业的意思。您提到的部分会不会比较偏向社会企业的部分呢？还是说其实社会企业当然是说他一开始就发心要用商业模式来解决社会问题，但是除了这种一开始就是要做这件事的社会企业之外，我们现在也看到很多的大企业，尤其上市上柜的，因为金管会现在的要求，其实就是你资本额大到一个程度，
你就必须是使命型企业，对，你已经没有得挑了。对，你如果不能给利害关系人交代，就算袖手旁观也会被抵制的，这个是一定程度的大公司。而且现在那个资本额的门槛它越来越低嘛，现在好像50亿嘛，很快10亿以上啊等等，它就必须要给出刚刚讲的三重底线的这个交代来。又或像国际贸易的现实，这个我感觉上好像是我自己赚钱就好，但是我的上游、我的下游、我的整个供应链现在都开始要求你必须要用这个再生能源啦，或者是说你不能够剥削这个外籍劳工啊或怎么样，那一旦被查出来了，那我整个生意要泡汤。那所以这个时候就算他内在的那个良知之前不是说要当社会企业，但他被外界的这些社会压力、同侪的压力、他的产业界压力，甚至现在有很多银行说如果你在做的是继续排放 CO2 以燃煤为主的生意的话，你钱都借不到了。 那很多银行已经开始往这个方向走，所以这个时候是整个经济的这个结构再让人不得不往社会以及环境的永续去想。那所以社会企业是带领这个趋势，但是它现在绝对不是唯一的一个趋势。哦，那在这个过程政府应该是扮演领导的还是劝说的还是开罚单的角色呢？当然政府是分成好几级了，对不对？我们的很多地方政府它扮演的是一个好像给予它一个实验场的一个角色，让这种小规模的能够去结合，好比像说刚刚讲您说社会企业，其实台北市最早就是跟玉山银行嘛，有一个说它能够去跟四个中介组织，包含社企流啊、活水等等、B 型企业协会啊、尤努斯啊，他们说这个是社会企业，那台北市就类似做出担保，然后让玉山银行能够用很低的利率，不但是借他钱，而且还有一些辅导的工作。那这部分是完全是鼓励性质的，它并不是要求他境内的所有商家都必须怎么样。但是在中央这边我们就会开始看到一些pattern， 就是说如果每一个地方政府它都有一些新的好的有趣的案例，那我们中央我觉得是一个增幅者的一个角色，一个 amplifier， 就是去告诉其他的银行说你看也有这样子一种做法，你要不要也加入。好比像说之前我有去参加一个叫做 Domi 这个能源它是说服很多家银行去说服他们的客户不要用纸本账单，因为纸本账单它会造成碳足迹，改成电子账单之后省下来的钱，这个钱呢银行不是回馈给消费者，而是去帮弱势的家庭换 LED 的照明，然后帮他可以摊体来讲节省电费，然后也让他的视力可以比较好这样子。所以你看这是社会价值、环境价值、经济价值，这三个就是刚刚这样一句话就全部串在一起。所以我觉得我们在中央就是可以去把这样子的讯息更好的、更多的让大家知道有这样子一件事，等到这边一个社会通念了，我们再回来说那不这样做的人是不是大家要抵制一下这样。就是有个年轻人必须面对一个新的问题，他的薪水很低，他必须要先养活自己，然后他自己生活都有困难的时候，他怎么去考量这三重价值？他只能先找到一份工作嘛，然后才可以有一个远大的理想，就像丹轩这样子。对，我们现在观察到的是这样，就是如果一个人他的社会支持越好，那其实从某个角度来看，他的 cost of living 就他并不用什么都必须要自己花钱去做。那在这么好的社会支持里面，其实当然薪水是一回事，但是他的选择权会变多，因为他不需要一天爆肝个16小时，只为了就是赚到足够的钱去照应到他生活里面必须要支出的部分。这些支出的部分很多可以用共创的共同工作空间、群募或者任何其他的方式去完成了。我的意思只是说其实在我那个时候年轻的创业的时候也是一样，就是任何人他如果一个人要去照顾到全部的事情，那一定会觉得时间也不够、薪水也不够，那是一定的。那但是如果是一群人的话，这个问题就稍微小一点，而且 risk 就是它的风险也多多少少可以分摊一些。所以我们现在也看到很多的这样子的聚落产生，它不一定是工作的聚落，它可能是一个共生的公寓，可能是亲民共居啊，它融入那个社区啊等等。那在那个社区里面，有很多它本来要一定要花钱
或者是熬夜才能够做到的事情，可以跟他的社群就是互相吸收掉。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在数位时代是特别容易的，是因为在以前我要一个一个房东也好，一个一个邻居也好，一个一个室友也好，每次尝试的那个时间成本呢都非常的高。那现在大家揪团变得比较容易了嘛，那揪一团不成那再揪一团嘛，这个在数位平台上面可以去做这样子媒合的工作。所以我觉得这部分是我们看到现在很多年轻人他找到自己的这样子一个出路了。那另外一方面刚刚讲到的数位有很多工作是透过数位可以来做的，所以呢他的选择权比起他的雇主来讲，以前说你如果住在这边，你的学的是这个学门，附近基本上就只有这一两家公司或机构会聘用你，这个时候你跟他的协商的这个角度来讲，你的协商一定是在弱势的一方。但是现在同样的这些他这些机构或公司的竞争者全世界都是，而且呢现在很多也因为疫情的关系，其实你可以在台湾做，就算他是外商。那所以这个时候你跟你在本地的雇主的谈判筹码就增加了，因为一言不合那你就远距工作了。对，所以那我觉得这个也是另外一个我们看到，这特别是疫情之后的趋势，有很多不管是矽谷的或者欧洲的很多人，他是带着他本来的工作，因为现在可以远距了，他们来台湾。对，有25万人回国嘛，2000多万拿金卡嘛，那这些都是同样的一个概念，就是他们并不是回台湾找工作，他们是带着整团整团的工作，而且都可以 telework 回台湾。那我觉得这个也是会改变我们的就业市场。郑伟这样讲起来的话，就变成说在全球性工作里面的技术面的培养应该是很重要，比如说语言的或者是一些设计的或一些网络数位的一些知识领域。对，就是其实刚刚在讲在线上多人游戏里面快速组团的那个心态，这个才是最重要。所以包括语言部分应该也是要突破这个语言上的一个界限，才有可能做全球化。要看你的工作性质了。如果你是视觉艺术家的话，其实语言不是那么重要。如果写程式的话，本来就会程式语言也比较重要。对，当然做文字工作不可能不掌握那个语言了，这是一定的。但是即使是文字工作，现在机器翻译也能够解决绝大部分沟通上的问题。我觉得你是一个蛮幸运的个案。你是一个蛮好的，是一个幸运的人，而且你的经历是，对年轻人来说，应该我觉得可能有点遥不可及，因为可能家长就反对，然后学校老师也不支持。那但是我想说，你现在可不可以，就你自己的给父母一些建议，就是你刚讲的是针对年轻人，因为我觉得。当父母没有被教育的时候，其实这些也是白搭。你有没有一些？不会了，我们改成18岁成年。18岁成年。对，然后国中以下的家长，但是可能会引起蛮多家庭的。我觉得你是不是可以给父母，就是我们的长辈一些长辈，对你的心声，告诉他们要怎么样去因应这样的时代来临。我会觉得现在的虽然你沟通没有那个跟父母沟通没有那个代沟，对，我是没有代沟啊。那所以我说你是幸运的，但是我觉得现在的社会还是有这样的状况。对，我觉得应该是这样讲，就是如果父母愿意把小孩看成大人，看成成人，就把他跟一个跟你兴趣很不一样的朋友一样沟通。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小孩也比较不会有一种代沟的感觉。那因为本来两个大人之间就意见一定会不一样，对，但是我们都会尊重彼此的那个界限嘛，对。但是如果大人把小孩看成小孩，不管他其实已经18岁或16岁了，那这样的话，其实对那个小孩来讲，他沟通是非常困难的，因为他明明就已经是成年或即将成年了，但是还是把他当作小朋友看。那这个时候我觉得问题不是在家长身上，也不是在小朋友身上，而是在那个沟通模式，就是习惯的沟通模式上。这个有个讲法叫比马龙效应嘛，就是你越把一个人看成小小孩，那他越不能对自己负责。为什么？因为他不对自己负责的后果是你帮他吸收掉了。那你越把一个人看作是大人，他不管是挑食啊，这个不吃饭啊，要怎么样啊，反正他自己负最终责任嘛，这样子他反而成熟的越快，这样。所以我觉得把彼此当大人啊，这个是我主要的建议。那因为我们主题是有讲到斜杠，可是我刚刚听郑伟讲，其实斜杠好像也不是
一个杠或两个杠，而是一个全面性的一个发展，嗯，好像也不用特别执着在一个杠或两个杠，或学一个多学一个科，因为你两个才是斜嘛，四十五度嘛，对。那我刚刚随便讲就七八个，那已经变横杠了，全部串在一起，你的斜率已经变平了。不是，那时候你是已经变雨伞架了，叫做光的世界。以前我们是拍行人，那现在是光行人，已经会四面发光。对呀，你就是光行人。嗯，对。未来世界可能是光行人才会更适合生活在这个社会。嗯，那这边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有关国外的问题，就有些小孩在国内适应不良，会把想把小孩送到国外去。那你虽然没有走正规教育，但你在国外也自己摸索的参与一些研究，然后也去接触过国外的一些教育的方式，因为他们是比较自发性的。那你要不要给这些想把孩子送出去的，或是在台湾有计划出国的这小孩的一些想建议？不过我觉得另类教育方式归另类教育方式，出国归出国，这是两回事。对，有些人出国还是在那个填鸭式的教育方式里面，一直没有离开这个类似背景的人的社群哦。那也有一些人他在台湾，但是他岛内移民哦，就是到了一个完全不同的文化，甚至原住民族的文化，完全不同的思考逻辑里面。那这个时候其实比出国还像出国。所以我的意思是说，每一个家庭要自己决定说，他要花多少的时间在给小孩这些跨文化的刺激上面。那这个也跟经济能力的关系不一定那么大，因为就算你必须要比较早的来工作，然后来养家活口等等，你还是可以有意识的挑跟你出生的文化不同的工作环境嘛，来做这方面的工作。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对于很多人来讲，如果他出国是他的目的，那他就比较不会把出国看成是达到一个更后面的 purpose 的一个方式。那对我来讲，像我刚刚说我到20个不同的国家办黑客松什么，那个是因为我有一个 project 想要完成，或是说那是我一个学门想要探索，那个才是目的，出国只是它的手段。那我会觉得说，出国把它当成手段是比较健康的一种想法。那有的时候当你目的确立了，你就发现出国不一定是唯一的手段，有些透过视讯，有些透过我刚刚说岛内移民等等的这些做法，它也可以达成，说不定还更好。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一方面照顾家人的情感，对不对？然后一方面又可以去接受跨文化的刺激。现在真的有很多这样子的可能性。就我也想请教一下，因为你接触这么多全世界的年轻人，你对于台湾年轻人的看法，在全世界竞争跟挑战，对，是有什么样子的优势跟劣势，然后有什么样子的提醒，我想这个大概作为我们一个总结，应该是一个蛮好的建议。我觉得台湾的年轻人的特色就是说，我们有100%的言论的思想的自由，我们想到什么大概都不会被整个社会说离经叛道，或者是被请去喝茶，或者关起来什么的。所以我的意思，关起来，对啊，就是现在的年轻人，他可以去想很多乍看之下离经叛道的东西。而就像我刚刚讲，就算他想的是万分之一的人才会这样想，在台湾很快他会找到2300个人，然后就开始试一些这种新的东西。对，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这样子新的跨界跨域的这个刺激，好比像说因为我今年是帮忙总统文化奖的青年创意奖的评审嘛，对，那所以之前的不管是舒米恩，或者是豪华朗基宫，或者什么，他们其实都是有一个共同特色，就是难以归类啊。你在一个没有言论自由，或者是我们刚刚讲结社自由没有那么大的地方，不容易看到这种好像很难一个词去形容的这样子的一些年轻人。那但是唯有这样子的年轻人，才让我们看到说，那未来是透过他们先来临，然后未来可能就是这样子，只是现在还没有均匀扩散。但是我觉得优势就是说，很多国家现在看台湾是已经预先看到未来的样子，不是只是说好像说这个终于不用封城之后的样子是什么样，对，也是包含说未来的各种跨文化的创意的可能性等等。那你说劣势，我不觉得有什么劣势，我觉得台湾现在在一个很好的一个位置上。以前勉强要讲的话，会说国际对台湾的认识的程度比较少，那我们在国外的时候要花比较多的时间来让大家知道我们的文化。
化等等。那但是在过去一两年，这个好像变成比较不是一个问题了。不管是文艺的平权，或者是防疫的成果，或者是自由民主等等，或者是世界上最危险的地方等等，这些都让全世界对台湾，那是经济学人最近的一个专题嘛。对，所以就是让大家在全世界的朋友现在对台湾至少不会把我们跟泰国搞混了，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蛮好的了。所以以前的那个劣势，我觉得现在慢慢看起来不是劣势了。但是很多说台湾的年轻人比较没有狼性、嗯，因为中国大陆的青年他们是人啊，不是狼人。是说，就是狼人才好狼。他们说企图性比较低，你们对你的看法嘞？哪里是狼人？就是说，同样的是中国就大陆的，然后年轻人跟台湾年轻人比较一起，他们觉得大陆的年轻人就是有狼性，那台湾的就是比较像我们一样。那你对这看法呢？应该这样讲了，就是说以他们目前的社会结构，如果不是高度的竞争，去有点像玩零和的或者甚至是复合的那种游戏的话，那到最后会陷入一个完全没有阶级流动性的这个状况里面，这个是客观事实，我并没有带有道德评价。那但是在台湾则不是这样子，就算你不去害别人，就算你不去零和的游戏上竞争比过别人，你有自己的一套，我刚刚讲到难以归类的这个状态，那我们最多只说、哦、原来也可以这样，对不对？你是不会进入一个毫无阶级流动性的状态。那所以我会觉得说，台湾有这样子的多维度的自由，自然你就不用去把别人踩下去嘛，自然你就好好的人不当，为什么去当狼人呢？对，月圆的时候大家欣赏就好了。就是主要的想法，因为真的是在国外的时候，因为刚好自己小朋友有在国外读书，他们就觉得说，一比较起来就觉得大陆年轻的学生太恐怖了，确实是每天都 K 书 K 到半夜三更，大家都不睡觉的，或是一直想要拼到前面的百分比。但是相对台湾却就不会。对，但就是说，当然就是说长大那也许可以变成专业的战狼吧，那但是就是说，跟专业战狼现在在全世界，就是他们想要达成的那些事情，因为这个战狼的感受，而不是因为他讲话有道理或没道理，因为这个战狼的形象给人的感受，导致他们想要做的很多事情变得很难做。对，那我觉得这是我们可以就是有点见不贤内自省了。对，就是出去已经写着我是坏人，大家就把你隔起来了。也不一定是坏人，但是就会让人觉得说，好像他是用一种需要否定别人的方法来建立自己的自信心。那我觉得，如果一个人自信心充足的话，是不会这样做的。台湾可能是因为民主教育比较，文明教育也比较久一点了，所以台湾的不要说小孩了，台湾的年轻人啦，我觉得感觉上，他们比较会去找多元化的发展，然后不会是在一个领域里头一定要强出头。对，所以他们到国外确实会面临到在学习上来讲竞争会觉得很有压力。对，但是 我觉得这个倒不是竞争，我觉得这个是国外很多情况下需要你很高调的主张你自己的想法，而且不怕冲突。对，就是在冲突的过程里面去学习，因为任何一个辩论的题目不可能都是正方或者反方有道理，一定是双方都有道理。所以在尤其是一些欧美国家，他们是靠这种激烈的辩论来让双方了解全貌。那但是当然台湾文化里面还是有一些好像在冲突的时候不正面冲突啊，私下解决啊，这个温良恭俭让什么东西的那一部分。所以如果你在的那个领域是需要高度激烈的思辨的，那这个出去会非常不适应。但我觉得这个跟那个狼人什么是没有关系的，我觉得那个就是一种互动方式，那个是可以学习的，大概要花半年一年就可以学得会。因为我们现在在学校教书的时候也常常面临到可能要同学问问题，或者是要去提出一些什么样子的想法，对，意愿很低，对，宁可去打工，赚一点零用金，对，对，那这样的情况，我觉得至少在我的学校有一点普遍啊，对啊，所以我刚刚很同意你说的，就在线上的这种游戏里面，
那就是多人大规模一定会起冲突的部分，好像预言一下那种团队起冲突而且不怕面对解决，反正游戏嘛也没有人真的受伤对不对、嗯、的这个情况。那我觉得有越多这样子跟不同人相处快速组队看到冲突面对冲突解决冲突这样子的一些心理建设，那未来进入就是需要 defend 自己的主张但是又能够从对方学习的那些场域里面就比较容易、嗯、可是这个跟刚刚讲到的狼性我觉得完全不一样，因为在一个就是欧美的那种辩论里面双方到最后都有所学习，就有点运动家精神，他不是我一定无所不用其极要赢过你或踩过你，而是双方透过一个正方一个反方的方式把这件事情全面的探索，那我觉得这个是比较重要，嗯嗯嗯，激荡出一些不同的火花出来。对，最后就是可以用几句话来说，嗯，就是因为我们的主题是斜杠赢未来嘛，对，那可不可以说这个赢未来，这个未来是、嗯、如何去赢得年轻人要如何去争取这个未来，它是有赢的机遇比较大的空间。嗯、好啊，我觉得所谓的未来，就是大家共同的未来是共享的，嗯，所以你越想着所有人一起赢。未来越会首先透过你而来临，你越想着只有自己赢别人都输，未来越不会挑你而来临。很棒哎、欸，这个想法是觉得好宏观哦、嗯、因为现在大部分都是一个小孩嘛，所以很多妈宝，然后很多训练成自己是一个娇娇女、嗯、或者是一个、嗯、这个放纵男出去、嗯、都是以自己为主、哦嗯、我觉得这个反而是台湾小孩比较对比较大的一个问题，对，这也跟 teamwork 是一样的概念，对啊、嗯、teamwork 在线上世代共赢啊，就是不是只有年轻人赢啊、嗯、也要照顾到长辈啊，我觉得这些都很重要，蛮、嗯、好的结尾的、嗯、我听完之后突然觉得好放心啊